早上起来用百度和微博搜索了吴亦凡、人民网的关键词，应该是被控评了。一夜间，人民网专访吴亦凡的那个视频和新闻占据了非常大的版面。梅格尼们应该汲取了薛之谦求实锤的教训，大部分开始了所谓的文明控评，具体句式如下：生而为人，情理善良。一个小编代表不了人民网，接受批评，不接受造谣，传递正能量，拒绝网络暴力等等。对于以上控评，我只想说一句话：不是说着正能量的话，你就是正能量的。传销每天发着正能量鸡汤，并不妨碍他们是脑残。前一秒梅格尼把人民网的采访当作吴亦凡优秀的名词金牌，甚至写出了虎扑 VS 吴亦凡，谁实力更胜一筹，人民网已经做出判断之类的公关文。这一刻又说人民网实习小面试黑子，文汇报烂大街，所以人民网这波操作非常让人看不懂，究竟是哪篇报道收了钱，人民网究竟是挺是黑，让我们继续围观。知乎用户